一个被逼急的女人，她到底有多狠？她原本是悍匪的大嫂，只因弄丢了埋藏4.4亿赃款的账本。账本的事儿，你也表个态。老大不顾妻子的情分，直接递给他一把手枪。他拿起枪就对准了脑门，却被老大及时阻止。看看人家这觉悟。其实并不想让妻子自杀，而是想让柔弱的妻子杀人，彻底成为悍匪中的一员。他握住妻子的手，将枪口对准背叛自己的小弟，让他开枪打死他。我没杀过人，我没杀过人。表个态吧，兄弟们都看着呢。账本的事儿，你得给他们个说法。开始。一枪。2枪。见小弟瞪大着双眼，大嫂不敢直视。老大见状，直接蒙上了小弟的眼睛。这次大嫂举起枪对准了小弟的脑袋，可最终还是下不去手。于是老大直接发信号，让楼上的手下开枪打死了小弟。见这群土匪没有人性，待在这个土匪窝迟早会死。他这天偷偷找了点汽油，加进车子准备跑路，身后却突然传来声响。就这样又被抓了回去。然而这天晚上，他突然发现自己送给妹妹的钱包居然出现在屋里，顿感妹妹已经遇害，于是他拿着钱包就冲进了屋里。这个不是一个姑娘呢，你们那个狗蛋都知道她现在人在哪儿？大嫂，我认得这帮人呢？人我也见到了，跑得快，爬得远，肚皮都打爆了，还爬了1里地。这帮大嫂呢？来，大家凑一凑，咱把钱补给大嫂。他知道这群土匪没人性，但是没想到这么没人性，连自己人都杀。妹妹是他唯一的亲人，反正逃也逃不出去。于是他做了个大胆的决定，他从手雷箱里拿出一颗手雷，拉开保险栓，这真是吓坏了所有悍匪。大嫂，别激动，咱们也是拿钱办事。他直接将手雷扔进了手雷箱，所有悍匪赶紧逃命，还没跑出去。至此，一个女人对战数名悍匪，同归于尽。